你拍那边，你不会拍我，你自己看真的东西。Good morning，哟，大家早上好。我又来爬山说事情了啊。我们现在是处于在半路停车，然后上个厕所的情况。对，我们刚才其实驾了差不多有1个半小时的车，从苏邦来到这里呢，其实是需要差不多2个半小时，所以我们在半路休息，然后还好，我们还以为没有油站，因为一路上来真的是一个鸟不生蛋的地方，真的，鸟不生蛋，鸟不拉屎啊。这边我们看一下，应该位置叫做折勒布的地方吧，我们会经过这一边。我们来到Negeri Sembilan，Negeri Sembilan 这折勒布的地方，我们就在它休息站这边上个厕所，然后我们继续我们旅程，应该还有1个小时左右才到。还有1个小时的很弯的路，等一下我们看一下一路上是怎样。听说它的路真的是很弯，可是那个风景其实很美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再看。OK。2,000 years later。来，我们吃完午餐了，现在来到了Bukit Sawah，所以我们等一下看一看这个Bukit Sawah到底是不是像传说中的那么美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我们到了。什么？开玩笑吧？没有了，他是讲什么？等一下，你们看，从这里才start。100米的还可以用餐哦，有 restaurant 呢，有的饮料有 restaurant 呢，还有在沙海景，我觉得。100米的有 parking。喂，apa macam？就我们爸那边。回去拿车。你回去拿。你回去拿车，我们在上面等你。这种东西不会去定啊。这边是一个起点，这样哦，等一下就是。哦，我看到有旗子。什么？这边有一个爬山的标志。去打卡。哦。我们算是爬完了，你可以看到吗？山小树。来，你们看一下左手边有一个很大很美的独立寺。每个地方它都有那个箭头，所以我们都不会走丢。什么？前面那个箭头指着上树。来，我们过去打猎。拜。看这个人要上去。OK， 拜拜。不是要跟着告示牌，拜拜。我们要打猎这边。有蓝色啊。OK， 有2条路，现在在前面。右手边有绑着蓝色的 ribbon， 左手边是好像已经是 landslide 的情况。我们应该跟着那个 ribbon 走。对，这样子。一样的路啦。对。啊，还要准备很多蓝色布。可以看，我们就跟着这些蓝色布，一步一步的走上这个去。因为我们确实有做很多。哎，很 match 你的衣服哎，是你刚才脱的撕烂衣服。哦，我做的吗？哦 ，OK， 没玩的。What the fuck？ 哦，这种小蘑菇。小蘑菇的，哦，那是采蘑菇。Ladies come jambu。One eternity later。哇，好高好有电了吗？在我们上面。到我了，我知道你们想念我。前面那个讲太多话了是吧？到我了。所以呢，现在呢，我们大概爬了有半个钟左右，但后面这一阶段过了那个电塔，我们就一直往斜坡一直在上，所以蛮不错。我把这树皮粘上了，我再看是不是真的红色，结果真的不是人家喷的嘞，这真的是自然的。不是怕哦，人要粘树要皮。
它是红色。呀，你不要再摸这种东西，这样子很恶心哎！你看，比如刚一定讲那个，对呀，333.333，我真的看到谁讲的吗333.333 真 M。的，哎，你厉害！我们到啦！哇哈！我们的石头，石头在哪里不？到5分钟。石头在哪里？在上面，在上面，先给在上面。可以，我们再上完去先。走上完去我们再看哪里的拍照。 ，Let's go。 Eventually. 333.33 M。哎，它的33很重要，你一定要mention .33啊。哦，你这个很漂亮。333.33 M。Bukit Batu Sawah。对。拍照景点在那边。我们可以入座了。这里就是我们的打卡地了。耶！有没有整个王国站在我脚下？来看看我的视角。你看到吗？我站在这边。 Flashback. End of flashback. 所以我们这边就是一个 ending， 我们也看时间，这边上到来我们大概抓在45分钟左右，然后也是大概要下雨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准备下山。今天我们就到这边为止，所以这边来跟你们做一个结尾。所以今天的hike我觉得算是蛮不错的，因为真的是有一个不一样的体验。上来这边的一个红树林让我们很吃惊，确实有带到一点收益给你们。如果你们看到我们视频的话，我觉得你们会蛮喜欢。你可以看我们打卡的地方是真的很美。这个 Bukit Sawah， 我觉得真的是一个很大的收获，因为它的 hike 不是很长很短，其实45分钟不到1个小时可以来到 peak。 然后可以看到那么美的景色，其实是真的是很值得。虽然讲说上来的时候是有一点斜，过了那个电讯塔过后是一路斜着上，然后可是一来到这里真的是很值得。对，就是说你们在过了电讯塔过后，你们就是很 serious hike 了，大概在半个钟左右，你们就到达这个景点，我觉得是非常值得了。你们上来，你们可以在那边chill拍照，或是带一些食物来这边吃。 哦，或是来这边聊一下天。对，那么我们这一边就已经结尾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的话，你们可以多多关注我们 ，subscribe、点赞、按 like。然后，如果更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继续关注我，继续看我们接下来的一个影片。还有，记得要 share 给你的朋友和家人们哦，可以到来这里 Negeri Sembilan。其实从 KL 来这里不远哦，大概是2个小时就可以到了。所以记得点赞、分享、按 like。下次见。